苗圃百福第一課，口出恩言，認識兩個世界，祝福連連。第二天，詩篇34章12至13節，有何人喜好存活，愛慕長壽，得享美福，就要禁止舌頭不出惡言，嘴唇不說詭詐的話。詩篇34章12至13節，有何人喜好存活，愛慕長壽，得享美福，就要禁止舌頭不出惡言，嘴唇不說詭詐的話。親愛的主耶穌，我向你承認，我會口出惡言，說詭詐的話。求你赦免我，幫助我的口，常常說出感恩讚美的話。奉主耶穌基督的名宣告，我的口充滿感恩讚美，說憐恤恩慈的話語，使人得益處。阿們。